宁宁，你对他……他的手因我而毁，我绝不能负他。不是不能，而是不想，对吗？他孤身前来，看似算无遗策，早有布局。 实则以身犯险、孤注一掷。他所有的疯狂和冒险，都是为了你。他对你的情感，我自愧不如。不好了，王爷，外面有军队杀上来了，还请您圣下，快去支援，务必挡住他们。是。

是我。先生，先生。周大夫医术高明，从前父亲几次被人抬下战场，都是他给救回来。先生会无阳。 要不你先回去歇着，我盯着。别他还没醒来，你先倒了。我就在这等着，哪儿也不去。燕临，其实我都知道，他的身份，你们的关系。谢微说，他给你们传了信，内藏暗语。是。 他也早就算好了时间，在我们攻下第四城之后，命令我们齐袭归一。此战若成，则平南王死；若不幸败了，也不至于让大钱丧于他的手中。另外，他还给薛定飞下了死令，无论怎样，一定要带你走，确保你的安全。因为你救过我，我知道你可能不信。 但是唯独你，是唯一一个在生死关头没有抛下我的人。我不想对你亏欠。他早知道会面临什么。谢娟、啊。安，人人都说你算无一策，可有时候，你明明一点都不精明，简直蠢得厉害。宁宁，你对他。 他的手因我而毁，我绝不能负他。不是不能，而是不想，对吗？<noise> 他孤身前来，看似算无一策，早有布局，实则以身犯险，孤注一掷。 他所有的疯狂和冒险，都是为了你。他对你的情感，我自愧不如。